Hello，这里是小耳，欢迎收看今天的视频。在前几天更新的某期视频下面，有一位观众提出了一个有趣的建议，他想让我通过修改武器数据的方式来实现战锤 40K 世界观里的爆弹枪的效果。然后我想着，既然是二战的世界观嘛，那修改莫辛纳甘还有卡尔 98K 是再适合不过了。所以在这里，我将二者所发射的弹药都改成了雅克上的20毫米施瓦克机炮。除此以外，我并没有改变它们本身的枪械性能。为了观赏效果呢，我还给双方额外的布置了一些能够轻易的被20毫米 APHE 弹药击毁的小汽车。接下来就让我们开始今天的对局吧。虽然这个爆弹枪能够一发毙命敌方的步兵，但我感觉这个作战节奏还是很慢的样子。所以为了防止大家觉得无聊退出视频呢，我还是在这里开始实况解说吧。在这里，我只是修改了双方步枪所发射的弹药，而不是修改了这些弹药本身的属性。所以像是使用相同步枪弹药的机枪呢，在这里发射的还是普通的步枪弹。然而可能就是因为这些机枪的效果，导致双方的步兵都不太敢往前冲锋。现在纵观一下战场的全局呢，我放置在场地中间这台忘记删除的雅克似乎干扰了德军的这个火力输出，其中有一些机枪会时不时的朝他开火，所以接下来我亲自手操一个步兵，看看能不能拿他的爆弹枪打爆这架飞机。好嘞，在这儿我们已经开始操作一名德军小兵了，他这个视角还是挺不错的。既然是发射了这个本身就是打的这个机载炮弹的话，对这个飞机的杀伤应该也是挺高的。不过在这里可以看到5发弹药都打在他的这个机身上呢，却并没有造成什么明显的伤害。可能是这个游戏的隐藏血条，也有可能就是它的这个飞行载具啊，本来做的就不是特别好。这个游戏向来就是主打这个地面战斗的，所以有时候一些粉丝会要求我整空战啥的，或者是海战，我都很抗拒。原因呢，就是这么个原因。你看我现在这个谈笑间呢，已经打了20发了吧，30发都有了，结果他还是没事，只是这个冒的烟呢，好像也是弹药击中后冒出的烟，其本身呢还是没有什么伤害，我干脆把它给删除了吧，这样下去会很影响这个对决结果的。此时呢，这个德军士兵也是突然奋勇了起来，开始发起了冲锋，所以接下来我就不对双方进行手动干预了。本局的胜利目标呢，还是和往常一样，哪一方有一个排率先的压制住了敌方阵地，那么对手就会投降。在这儿我还是挺想吐槽游戏中这个统车的正脸放2袋沙袋的这个设定，这2个薄薄的沙袋真的能挡住子弹吗？不过仔细观察的话，你会发现这个统车正脸的这个盖子的角度还是挺不错的，如果给它做成一个3到4毫米厚的钢板的话，挡一挡步枪弹应该是足够了。然后现在有一个非常恼人的问题出现了，就是我设定的是双方都得有一个排压制住敌军才能获胜，而且我给他们设置的同时在场的最多步兵数量呢是100人，结果现在双方刷新的人数都不到50人，所以在这种人数较少的情况下，双方都不敢发动较为猛烈的冲锋，这就会导致整场对局的时间过长。而我此时呢已经录制了10来分钟的素材，
如果就此放弃的话，那包括我前面这一大段碎碎念的素材都得作废了。其实此前的不少期拉锯战也都是这样，我只能通过后期剪辑的方式来让视频更加紧凑，但这样就会导致前后的节奏不太对得上，所以做视频呀，远比你们想象中要更加辛苦一些。然而呢，我偶尔要一下3连吧，还有粉丝私信让我别要了，给他看烦了。这种情况就挺搞人心态的。反正接下来我就尽量录制一些有关于我们今天主角爆弹枪的这个镜头，为了视频的紧凑性，我就不管那么多了。哎，录制到此时呢，已经过去了快半个小时了。也许并不是每一次的对战都得分出个胜负才能算作结束嘛。本期双方使用的这个爆弹步枪呢，还有他们出动的小车以及这个总兵力都是大差不差的。虽然另一方的进攻势头比较猛，但德军毕竟是在自家门口，有着这个地理优势，他们的援军可以在10米到30米的距离上就能赶到前线进行补充，而攻势较猛的一方呢，他们的援军少说得跑上个100米，这就导致他们咋地都攻不下敌方阵地了。双方的处境互换一下，结果也是一样的。最后我觉得这个拉胯爆弹步枪的观赏效果属实是不咋地，所以本期点赞过3000呢，我就尝试着给大家整一个爆弹机关枪，看看双方在各自的阵地上部署20挺爆弹重机枪，谁能先把对手打崩。好了，今天的视频到这就结束了，我们下个视频再见。